算这田的时阵吼，嘿有规矩就是照头来，安尼啦，两三四五，水一二三四，就是安尼，好，了解。换你，来换我咧，你，你就是安尼无，得签落去，签落去，安尼，我惊欠伤多啦，你就签5、6张就好，安尼好张，安尼安尼就使，别，往下就好啊，安尼啦，对无？安尼，啊，你就使坑落去，好，你就是签落去，安尼直直无秧苗，安尼直直签落去，啊去开，啊坑落去，好，哎，签落去，偌济，哎，分的莫讲差伤济就好啊，哎，莫就不要1、2支。哎，这是一个最好的，安怎讲经验呢？啊，无你唔知影讲是安尼做的，所以讲这边山产拢是安尼用人工咧做的，对啊，对哦。我本来一直有想要用机械啦，但是机械无法度入来。嘿，伊偌自卑，你知影无？我我头拄啊安尼吼，5张当做1张安尼甲插落，伊嘛无甲我讲啊，拢 OK 啦，足赞的安尼啦。咱即马就是爱鼓励每一个人啦。嘿啦，即摆就想讲要学的少年啊，甘愿要来学，咱都要好好甲教。对吼，都要甲珍惜啊，对啊无咱1、2工伊就走去啊。啊对啊，伊就感觉讲啊个来个忝个喘，啊个互兼互交，伊就无爱啊。